城中郊野，万壑争流，珠玑升堂，重泉成湾。章丘百脉全息，一湾卧波，重泉浮流，因位于城西而得名西麻湾。狭长的水湾泛着数不尽的涟漪，如若不是明媚万里，便信了这是一场挥洒甘露的春雨。再看水下，簇簇泉眼翻滚着沙砾，密密麻麻的珍珠扶摇而上，忽急忽缓，忽聚忽散，阳光一点便有了晶莹璀璨的梦幻。泉珠砰然炸开的一刹，如银钱浮水，若玉花绽开。向南走，浓荫匝地，三三两两的水鸟寻幽山野，怡然自得。看完了百脉泉的游客，却更愿徜徉西麻湾畔，享受这难得的悠然。你若追踪溯源，这水的出处可是亿万年的奥陶纪石灰岩断层。1500年前，据《水经注》记载，西麻湾为古秦沟源头之一。镜明泉、中麓泉、虎踞泉等近十处泉眼竟发成湾，绵延1500米，成为章丘出水量最大的自然式泉水河湾。静日无人迹，怪来情思忧。石牌孤岸起，泉冠大河流。在今天的西麻湾，依然能感同宋代文人李衡笔下的景象。这片城之郊野，可放逸，可抒怀，千百年来始终静泊着清幽的向往。